者许国珍台中报道，许姓男子与女友外出吃宵夜，开车女友为求方便，随意违停下车进入小吃店买东西，独留许男在车上，结果就这么巧遇警方盘查，女友吓得不敢靠近，反倒是许男开车门腿狂奔，跑不到十公尺就被脚程极佳的远景追上，当场在其身上起出安毒等毒品送办，让许男气到连话都说不出来。台中市第一分局公益派出所李正林、马家凯日前巡经西区金城十六街与金城路路口时，发现一部自小客车并排停车影响交通，正要上前举发时，坐在副驾驶座的29许男突然打开车门窜出，拔腿狂奔，未料跑不到十公尺就被能及家的李元追上制服，当场在他身上起出重三95公克的安非他命两包，总重3.68公克 K 他命两包及 K 盘一个带回侦办。有窃盗、诈欺及毒品等多项刑案记录的许男供称，当时是由同龄的王姓女友开车搭载外出，女友为求方便随意违停后便下车去购买宵夜，自己则坐在车上等待。不久他自后照镜看到警方走过来，因担心身上毒品露馅才会开车门逃逸，没想到警察竟然跑那么快，居然跑不到十公尺就被逮捕了。警方事后传唤也有毒品刑案记录的王女到案，说明王女坦诚吸毒，供称当时见警察追赶男友便趁隙逃跑了，让许男听了很不是滋味，气到一度连话都说不来。讯后全案以毒品罪嫌送办。